觉得游戏世界太安静了吗？想为剧情增添更多融入感吗？那 Gal's Message Sound Effects 一定适合你。你玩过 Undertale 或逆转裁判吗？利用这个插件，你也能为你的游戏轻松加入文本和确认键的音效。打开插件设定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些参数，由上到下分别是延迟时间、预设对话音效，还有预设确认音效。而下面的4个参数则是可以透过指令直接切换的快捷音效。安装好插件后，显示文字的内容就会包含音效了。如果想要改变音效的话，你可以在事件编辑器里输入对应的插件指令。输入插件指令后，接下来的音效都会变更，确认键音效也是同样的方法。当然，你也可以把音效都改变成奇怪的声音哦，快来试试看吧！